你还有弱点，你一定还有弱点。一天改名本就是妄念。东方青苍，你真的明白吗？你到底知不知道你要付出什么样的代价？我是不死不灭的上古凶神，想要彻底消灭我，焚烧元神还远远不够。 我什么都不怕，是吗？那你的存在就会被天道彻底抹灭，就如同你从未在三界中存在过一般。太岁，这些恐惧是你的，不是我的。我已经放下一切，这世间没有任何事情可以动摇我。 可你的西云不会记得你，你为他付出的一切，你们曾经所经历的快乐、痛苦，甚至不惜与命运对抗，多炽烈的爱啊，他都会忘记，他会真正永远的忘记你。 这些你都不怕吗？那又如何？东方青苍，你这一刻的动摇，便足够了。